连150公分都不到，还让主持人帮忙做增高手术2次，穿上高跟鞋拍照更是有到170公分的感觉。不过实际上他只有一。那个高低差真的会忍不住让人笑出来。啵啵啵啵，推波！嗨，又到了我们 Tipper 推波时间，我是 Demi。大家觉得女生身高多少会被认为是娇小女生呢？你觉得嘞？我觉得150。我觉得大概155以下的，我大概就会觉得她是比较身高娇小的女生。撸小点。但其实你们知道，有些女孩都身高却不到160公分吗？今天我们就帮大家整理了10位意外很娇小的 K-pop 女 idol。如果你们也喜欢 K-pop 音乐、偶像、戏剧、穿搭及美妆，欢迎到右下角订阅我们，并开启小铃铛。最后别忘记追踪我们推一波 IG 及脸书社团哟。第一个妈妈木，最常被拿来说看起来很高，但是全团平均却只有160公分的妈妈木了。妈妈木里面最高的成员是文心，她有162.8公分，再来是160.5公分的宋乐，以及159.8的华沙，最矮的则是158公分的灰人。也因为他们每个人基本上只有1公分的差距，所以就自嘲出了这首歌叫《1公分的自尊心》，超推荐大家可以去看他的歌词有多可爱。虽然对我们来说160公分上下在女生中算是很高了，但是他们站在男团旁边，尤其是有190公分的陆云在旁边，那个高低差真的会忍不住让人笑出来。他们站在小女友旁边超好笑。第二个 Classy 金丽媛，女团 Classy 的成员金丽媛身高156公分，在团内身高是最矮小的，不过在合照或者是表演上也都可以看得出丽媛的娇小。站在有着172公分的成员知敏身边，对比更明显，加上长相也比较可爱稚气，看到会让人忍不住产生保护欲。之前在全知干预视角里面，他们也说过，因为有一半的成员才14岁、15岁，大家都还是会喝奶粉，想要尽量多长高。尤其是丽媛和157公分的成员福影，他们都很想要追上已经超过160公分的其他成员。세상에근육먹는아이돌이애기같아只不过当时这段节目播出后，也引来韩国网友的争论。有些网友认为这样的人设太超过，如果想要长高，应该多补充一点营养，而不是一边吃减肥餐一边喝奶粉。但也有些网友认为，没有人规定只有婴儿能喝奶粉，也许在成长期真的还会有用。讲到这个，我以前在成长的过程中，在国小啊，那时候有一段成长期，我的脚底板跟小腿那段可能在抽高吧，就是好酸，好不容易敲敲敲。然后跟你们说，我后来才觉得，咦，我小腿短那边就是我那段时间敲的。不要为小腿找借口。第三个，宇宙少女的 Luda， 宇宙少女的 Luda 平常即使穿平底鞋，看起来也是有着大长腿，穿上高跟鞋拍照更是有到170公分的感觉。不过实际上她只有156公分而已哦，因为 Luda 拥有超惊人的好比例，所以如果没有站在成员们旁边的话，真的很容易被误会呢。而且他们团队最萌身高差，当然是有169公分的恩熙和 Luda 来搭了，两个人时常抱抱的画面也是超撒糖的。第四个 Lyson 那英，接下来就直接进入155公分以下了。Lyson 的主唱之一那英是我们要介绍155公分的代表。平常那英在穿搭上的比例非常的好，所以不少粉丝单独看到她的时候都会误以为她有160公分以上，只是这一切呢都是错觉。来上大家好，来上运动。之前我们介绍身高很高女 idol 时，就有讲到 Lyson 最高的朱贤和那英16公分的最萌身高差，两个人只要站在一起就会被直呼超可爱。妹妹朱贤也都会忍不住把那英揽到怀里面呢。第五个 Kepler 江奇光， Kepler 的日籍成员之一江奇光身高一样是155公分，她的长相总是被粉丝们说是越看越可爱型的。귀엽고요아주앉증맞고아주쓰다듬어주고싶어요。
再搭上小巧的身高和淘气鬼的个性，也难怪总是被妹妹姐姐们说像小宝宝小狗狗一样。다시소파가서한티한티진짜막내강아지같아오강아지같아강아지같아不过可能也因为身为主舞和主 rapper 要更有气势一点，所以奇光都会尽量搭配上厚底的鞋子，整体看起来和成员们也会更加的平均协调，也让奇光的舞台魅力更是加分。靠大笑。另外 ，Kappa 有一半的成员都没有160公分，所以有时候小光也不会说矮得太过突兀啦。第六个 ，Bega Bu 英彩。英彩虽然是团内的大姐，但是身高却是里面最矮小的，只有154公分的她和江奇光一样，为了配合成员们的身高，表演时也会尽量穿比较厚底的鞋子，这对一般人来说跳舞时肯定会增加难度。不过这对主舞之一的英彩而言似乎是小 case。跳起舞来也更加有气势。不得不说，银彩虽然很瘦小，但是她的手臂也太细了吧，感觉是一折就会断的那种。哎，你不能跟她，因为我这一生，永远没办法体会，因为千万不要管阿丘吧。第七个，敏都西。演员敏都西近期有出演《警校菜鸟》、《我的 ID 是江南美人》等戏剧。但其实他之前是女团 Tiny G 的成员。 Tiny G 呢是由 J-Park 培训和制作首张单曲，但在2015年宣布解散。敏都西平常在 IG 上 po 了照片，身材比例看起来都很好，再加上有着一张看起来拥有大长腿的脸蛋，总是会让人误以为他有160公分以上。实际上呢，他只有152公分而已。看他跟演员们走在一起，真的就是一个娇小可爱的小妹妹的感觉啊！一个小破店，咿呀咿呀。第八个 ，Pink Fantasy 某某卡，女团 Pink Fantasy 今年十月才以单曲回归。其中去年加入的日籍成员 Momoka 虽然平常半身照加上脸蛋看起来是修长型的，实际上身高呢却是可爱的151公分而已，站在成员们之间也是最 Q 的低点处，但这完全不影响他的舞台魅力。加上 Pink Fantasy 的音乐风格本来就比较特别一点，感觉让 Momoka 更增加了一种神秘感。另外和 Momoka 同时加入的还有另外一位日籍成员叫 Miku， Miku 身高是154公分，也是偏娇小，感觉团内两名日籍成员都偏小只，莫名就有一种疗愈感。第九个 IZONE 史吹奈子。 IZONE 的日籍成员史吹奈子，大家还记得他当时在团内有多娇小吗？之前 IZONE 成员一起上节目时，史吹奈子就曾说过他想要在节目上澄清一件事情，那就是粉丝都说他身高只有149公分，但实际上是150公分才对，是我会出来澄清，一公分之差很重要。只是光是说出来时，成员们就先不相信，后来制作组直接出狠招，拿出量身高的机器，一开始还先偷量于真和元英的身高，两个人测出将近170公分的数字，让史吹奈子在后面羡慕到不行。等到史吹奈子真的测量时，数字似乎不太乐观，还让主持人帮忙做增高手术两次，才出现了149.9的数字。最后也决定就当150公分吧，毕竟40而无5才是真理。说的真好，我们史面有170公分啦，169.9。当然，史吹奈子矮小归矮小，比例还是很好的，只能怪当时其他成员们真的都太高啦。前阵史吹奈子才宣布从 HKT48 毕业，最近则是有出现在日本综艺《全员逃走》中，大家也可以去看她可爱的模样。第十个，本院少女的汝真。最后一位要介绍就是我们最震惊，也是想做这个主题的主要人物。안녕하세요，大家好，我是你的。前阵在韩国论坛就有网友在讨论，平常看汝真的照片，腿真的很长，全身的比例也很好，一直以为她有163公分左右，不然也有超过155公分。没想到一查之下才发现，汝真居然才148公分而已，连150公分都不到。平常都是靠鞋子、发饰和帽子等小东西来修饰，不管站在谁旁边都可以彻底的小鸟依人。而且汝真在本院少女里又刚好是忙内，真的是会彻底被姐姐们当小宝宝对待。
可爱的鲁珍也曾经抱怨说过，喝牛奶会长高都是骗人的，因为他十年来一天都喝一瓶牛奶，但他根本没长高。우유먹으면키큰다는말은다거짓말이에요제가그렇게키는넘게먹었는데키는한성도안컸어요最后自己还转念说，也许现在的身高已经是喝牛奶换来的最高身高了，不然还可能更矮。这样的正向思考会忍不住让人露出姨母笑耶，真的超可爱的。好啦，以上就是我们今天帮大家整理的意外很娇小的 K-pop 女 idol， 骨架小，然后你又瘦的话，真的看得出来。因为像九令跟小 S， 我也都看不出，他们只有160公分以下。但我还是要说，最震惊的还是妈妈木，因为四个实在都是高个脸，难以想象。像灰人158公分，我现在也觉得，好，那我看他本人，我一定觉得他很小只哎，好想看他们本人哦。好啦，今天哪位女孩的真实身高是让你最震惊的呢？或者是还有哪一位偶像的身高也意外很娇小，你想跟我们分享的类型，都欢迎到影片下方留言处和我们讨论留言分享啦。那我们下次见啦，拜拜。也好奇一下大家都多高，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欸，170真的视野很好，170几以上。因为像我表姐，她是 model， 她也是国中就已经破，她176。哇，好高！他是伸展台 model， 是真的很高那种。他的那一排 model 朋友都是176以上。哦，好好，我也好想找。没有，对他们来说，他们觉得太高。我就想要。OK。而且他说，因为他真的身高太高，所以他以前交男友真的不好找。听到了很多我的朋友啊，都会比较喜欢小小的那种感觉。哦，我自己身边的男生朋友刚好喜欢身高高的，但我有一种男生朋友是他可以接受女生比他高的，他会觉得很有成就感。因为他就觉得我能拔到比我高的女生，你可以接受比我矮的吗？不行，差不多不行，是因为我想我看王嘉尔，不是王嘉尔没有那么矮，我刚好就是王嘉尔脸。可是我觉得王嘉尔的重点不是他的身高，因为他也没有到超高，他才170。我是说他的才华怎么样都是这样符合你的条件，但他只有167公分，交往还是不交往？可我觉得我不会。你神乐妹的眉头已经出卖你了。你跟他们犹豫，没有，我要说，我不是歧视身高问题，是因为我不小只，所以如果我的另外一半他很小只，我会显得我很大 can， 就是至少要比我高，就是我要这样微微的头斜眼这样也可以，你这边这样，就是结论平衡难搞的，你知道多利什么鱼吗？我那天去查，没有这个鱼。我以后潜水想去找多利看看，他是不是真的三秒就记忆忘掉？他是怎么？你是要怎么知道？就看他会不会看讲慌张之类的。